近期后曝光了一款 Redmi 红米新机，外观上面设计为 6.5 英寸全面屏，还将采用全新的全面屏解决方案，挖孔屏，在屏幕中间打一个孔来放前置相机。该机型屏占比高达 99.41%。再看手机背面，采用 2.5D 玻璃设计，与正面屏幕相同，均为第五代大猩猩玻璃，底部为 Type-C 接口，并且保留了耳机孔。该机型分为两个版本，确定将搭载骁龙855和骁龙7150处理器。在内存组合方面，分为 8G 加 128G 起的组合，最大会达到 16G 加 1TB。拍照方面，软件上 AI 美颜功能再度升级，硬件上后置4800万加2200万加1300万的三摄像头组合，并配有一颗4800万的前置摄像头来保证自拍效果。该机支持 NFC 和人脸解锁功能，配7500毫安大电池，支持100瓦快充。手机为最新版的米柚10系统，其中搭载骁龙855的高配版系统无广告，搭载骁龙7150的标准版里有少许广告信息。手机售价为标准版8加 128G 799元，标准版12G 加 256G 1399元，高配版 8G 加 128G 1599元，高配版 12G 加 256G 1999元，高配版 16G 加 1TB 2499元，预计将在4月1日中午12点之前发售，如果没有发售，就请多多关注歪哥社团的作品。我们这期就编到这里了，明年再忽悠，再见。